主耶稣听我，主耶稣听我，主耶稣听我，有记载的圣经。耶稣听我的有时，有将天门开到你，我的罪过已洗净，可以世行入内面。主耶稣听我，主耶稣听我，主耶稣听我，有记载的圣经。感谢感谢，有恁伫个我就继续问的，无音拢唔知走哪位。不要怕，不要怕。194。194，咱我那唱头前2站。为我受我欢喜，你所给是圣经真理，你我手中有奇妙所示，以为抛开出现之意，当我定睛在天后里。我心变变爱你之时，开我目睭，予我看见至圣的心。清楚一点，再来。第二句，1、2、3，1、2、为我耳孔，予我听见你所传播福音真理，真理的声，那你我以来，当有机会回过来，当我点睛在天后里。我心变变爱你之时，开我耳孔，予我听见至圣的心。应该稍微快一点点。1、2、3，1、2、3。好，再一遍哈。咱搁唱一遍。哎，稍微快一点。第1节。开我目睭，予我看见你所启示圣经真理，伫我手中有奇妙所示，以为抛开出现之意，当我定睛在天后里，我心变变爱你之时，开我目睭，予我看见至圣的心。1、2、3，1、2、3。
两位兄弟平安。平安。哦，今日落大雨吼，其实第目沙这个地区已经差不多1个月，对顶边的风台到即阵拢无落雨，吼，所以今日是有一仔措手不及啦，有真侪人可能无走雨线，想我就淋雨入来，吼嘛欢迎，吼，咱今日有朋友来到咱的中间，吼，咱小等下来介绍。礼拜前咱三个来压头来祈祷。听我的主，阮感谢你，阮真欢喜落雨，但是我嘛担心，花莲迄个所在有崩山湖。主啊，求你帮咱带领，有好的处理方式，也会当互遮个人毋免伫迄个所在行遐。但即时，阮来到主你的圣殿，调记你，恳求你安静阮的心。互阮注目伫你，互阮对你今日所听的得到利益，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各位兄弟姊妹平安，平安。大家好早。今日咱有南方有教会兄弟姊妹参与伫咱的礼拜内底，咱即马是要会前来领诗，将咱今日要唱的圣诗做一个练习，所以我嘛邀请南方的教会兄弟咱做伙来做一个练习。请咱大家先献到圣诗132本，伫恁座位头前迄拢有圣诗本。还是看 PPT 嘛有吼。这首圣诗耶稣听我知明，大家应该要有印象啊。咱差不多几礼拜前才拄好练过这首诗歌，而且迄个时阵拄好嘛是我来带会前领诗，所以这首诗的背景大家毋知应该要有记忆。这首诗歌虽然拢讲是儿童诗歌，但是伊的作者 Anna Butler Warner。毋是一个囡仔，这甲咱之前我咱领过一首日本的7、8岁的囡仔，因为哀莫所创作一首诗歌，背景无啥共款，但是真特别。这个安娜瓦呢，甲伊的姐姐苏珊瓦呢，是一个作家，所以安娜瓦呢，伊其实是透过因姐姐写的一部小说，叫做《西恩市》内底有一个囡仔的角色，我那是赵刚正。来透过这个囡仔的角色的嘴，来将这首诗歌写在小说内底。所以这首诗歌的原因由来是安尼。所以你会感觉讲，这首诗歌伊原来是一个敢若囡仔歌共款。所以伊是小说内底的角色，毋是真正现实中的人。咱来唱头前2节。所听我知明，因为记载的圣经，细汉囡仔虽难食，耶稣为写小命命，主耶稣听我，主耶稣听我。主耶稣听我，有记载的圣经。耶稣听我，伊有时有将天门开到你，我的罪过伊洗净，我一世行入来面。主耶稣听我，主耶稣听我，主耶稣听我，有记载的圣经。这首诗歌其实咱拢唱啊真熟啦吼。
可能大家今仔会感觉有一点奇怪。平时我会情领死的时阵，拢是我一个人，今日是安怎阵容这么庞大？一开始的时候，我嘛感觉奇怪，哦，迄个遗诺长老甲我讲，后礼拜你领死的时阵，阮去你甲你斗唱，好无？一开始我嘛感觉奇怪，是安怎安尼？我想3秒了，我问伊讲，是毋是因为我唱歌的噪音？伊说我一直笑，一直笑，一直笑，亲像医生长老安尼笑。所以我就了解啊，这我想起一个故事，讲有一个人去找因教会的牧师，一直咧 complain 因教会内底一个兄弟，伊讲这个兄弟已经受洗10年啊，但是伊的行为这歹遐无好，有各种缺点。这个牧师甲回答伊讲，哦，伊就问伊讲，伊安尼敢算是真正基督徒？这个牧师甲回应伊讲，你无了解这个兄弟啊。虽然你看伊即马这无好，遐无好，但是你知影伊10年前受洗进前，实在是一个作恶多端的大歹人。所以伊受洗这10年，逐年拢有进步。其实你要了解，伊逐年的进步哪来哪挖紧主耶稣，这就真有意义，因为无人是完全。所以这个故事甲阮讲啥？就是讲，在我加入圣歌队进前，其实我嘛是高音不全的，一句歌词无一个音唱会准的。哦，以阮圣歌队指挥真安慰人的讲法，讲这叫做家己做作曲家，就是讲一首歌唱第一遍甲唱第二遍，迄音调拢无共款，而且这2遍甲原曲佫拢无共款，所以一首歌会变3条歌安尼，这就叫做家己做作曲家。但是不要紧，这是真好的见证，就是亲像安尼五音不全的人，进入圣歌队，共款会当进步，而且甚至会当在会情领诗。就算在会情领诗的噪音，阮圣歌队的队员会徛起来甲你相听，会甲你斗唱。哦，所以真好的见证，这我咧鼓励大家勇敢加入圣歌队，会当来做伙来享受在主内底，甲兄弟姊妹会相听。咱所接来唱194首，194首，非我目睭，互我看见。咱唱头前2节。开我目睭，互我看见，你所启示圣经真理。你我手中有奇妙所信，伊会打开主心之意。那我恬静地听候你，我心偏偏爱你一时。开我目睭，互我看见真心的心。开我耳孔，互我听见你所传播福音真理。真理的声，那入我耳内，当有结论为过来。当我恬静地听候你，我心偏偏爱你一时。开我耳孔，互我听见真心的心。这首诗歌的作词作曲者 Carla Scott， 伊是在1895年来创作这首歌。1895年在台湾历史嘛是重要一年，大家有印象无？在迄年
大清帝国甲大日本帝国相战，然后战输了后，将台湾挂予日本。自迄个时阵开始，台湾接受日本50年的统治。在即年伊创作这首歌，这是伊是伫美国迄当阵真特别的一个女性的作词作曲，而且佫来编辑圣诗的一个作者。伫伊这首歌创作过2年了，1897年，伊就因为车祸来过身。迄个年伊55岁。所以这首歌等于是伊人生尾期的一首歌，这是一首祈祷的诗歌。伊个祈祷上帝开咱的目睭，开咱的心灵，开咱的耳孔，会当互咱看会明，咱听会清，明白圣神在咱生活中咱所指示的道理。这在华语来讲叫做咱有洞察力。英语来讲叫做有insight，圣神互咱有即款的insight，咱为即首诗歌来祈祷安尼。即首诗歌内底有一个字吼，伫副歌的所在，恬静。哦，即个有当阵咱唱做恬静啦，拄啊好顶礼拜阮圣歌队练习的时阵唱着即个音啊。迄个苏长老有甲阮讲，爱唱做恬静。即个罗马尼顶管嘛是写恬静啦吼，所以咱较若咧唱的时阵，记得唱恬静，咱做伙来学习。啊，这首歌咱小可搁唱较紧一丝啊，咱搁唱头前2节，搁唱一遍。开我目睭，互我看见你所启示圣经真理。你我手中有奇妙所示，以为抛开主心之意。当我恬静地听候你，我心偏偏爱你一时。开我目睭，互我看见真心的心，为我耳孔，互我听见你所传播福音真理。真理的声，那日我以来，当父家每回过来，当我恬静地听候你，我心偏偏爱你一时。为我耳孔，互我听见真心的心。这时请咱安静心，开始今仔的礼拜。
我的心静静，专务听候上帝。我的拯救是对伊来，独独伊是我的招盘，拯救我的。伊是我的关台，我袂大摇动。上帝啊，我伫你的殿内笑念你的慈爱。这时同齐来吟诗，圣诗132首，圣诗132首。耶稣听我，我知明。耶稣听我，我知明，因为记载伫圣经。细汉囡仔虽软正，耶稣话听笑命命。主耶稣听我，主耶稣听我，主耶稣听我，有记载伫圣经，请起立吟全首。请坐。这时，请咱同齐用主的祈祷文来成做咱的祈祷。请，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伫带阮入地狱，就救阮脱离迄个歹个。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们。同齐来启应，启应文第26篇，启应文第26篇，也就是诗篇111篇。同齐来启应。就称赞上主，伫正直的人聚集的大会中，上主的作为真奇妙，伊的作为充满尊贵威严。上主行奇事，互人纪念。伊赐美娘予敬畏伊的人，伊对伊的子民显明伊的作为有大权能。伊的手的所做信实公平，永远袂改变。
以救赎伊的子民，甲因定永远的约。敬畏上帝，上主是智慧的根本。上主应该永远受称赞。这是请主日学来献诗，因所要献的诗是主，我要学罗你。是咱请大家做伙甲主日学，做伙敬拜咱的上帝，咱做伙唱第30，主我要服侍你。
这是请黄文宏长老来底讲，伊的题目是“互对敌踢球”。好，小朋友好。好，我们在座的大朋友，大家平安。好，我们开始今天的故事啊。好，来，很久很久以前呢，在文山教会有一位很可爱的主日学小朋友，那他大概长这样，我们都叫他芊芊。好。那芊芊每天回家放学的第一件事情呢，就是跟阿公抱抱。那阿公就会问他说：“你今天在学校有没有好玩的事情呢？”芊芊就说：“每天都很好玩，今天特别好玩。为什么呢？因为今天我们班上来了一位新同学，老师就叫他自我介绍一下哈。他就说：我叫大恩，那我的爸爸是一位牧师，那我家住在开元街27号。那芊芊就想说：开元街27号不是就是我们的文山教会吗？那我一定要来跟他认识一下。所以他下课就赶快去跑，跟大安聊天一下。突然发现大安旁边有个小弟弟，那我们就自我介绍，我是芊芊，他就说他是大安，那这是我弟弟，弟弟是小恩，那就开始聊天啦。然后那个大安就说：芊芊，听说文山教会有很多小朋友都姓张，那你是不是也姓张？芊芊就说：没有哦，坏消息是我爸爸不姓张哦，所以我也不是姓张。好消息是什么？我妈妈姓张。这样有没有沾到一点边？大安说有，对，我妈妈她也姓张。所以呢，他们就知道这个梗吗？好，那个爸爸就说：来，我们来请教一下，为何文山教会有很多小朋友都姓张？请问，可能有人知道了，但是我们南方澳教会的朋友们可能不知道，没有关系，答案就在我们的历史的长廊里面。等一下大家可以去里面找到答案了。好，那这时候爸爸就说：哇，真是太好了，你们真是亲上加亲了啊！你们除了是主日学同学以外，你们的妈妈们都是同性的姐妹。那芊芊就讲说：他们还跟我分享了一个好玩的故事哦，请大家坐好要注意听哦。那新同学到学校去的时候，不是都要填一些家庭的基本资料吗？好，大安就说：我填到这里的时候，我突然找不到牧师这个栏位啊。那他就在想说：牧师曾经跟他讲说，牧师是怎样？是一个牧羊人，他要再把教会的羊群都照顾好，所以呢，他就看到这个栏位就给他勾下去了。可是小恩说：对，我也遇到这个问题啊，我这个时候我也填不出来啊。可是我就想到说，爸爸跟我讲说怎样，要得人如得鱼啊，所以我们要去宣扬我们的福音，要得人如得鱼啊。请问他勾到什么栏位去？养殖渔业啊。好，这个时候我们的阿公就说话了，这个答案选得非常有智慧，惊喜哉了。然后呢，他就说牧师的工作是很有挑战性的，他们要上山，上猫空指南山啊，要下海，要到南方澳的海边去服侍啊。好，芊芊，我们要常常关心我们的牧师娘，我们的大安、小安的全家。芊芊就说：收到了。那阿公就问他说：你要怎么表示你的关心呢？芊芊就说：就跟我跟阿公一样啊，就回家的时候我都要抱抱，所以我以后看到他们就去给他抱抱，可不可以，小朋友？好，看到牧师娘的时候就给他抱抱啊也不要忘记要去抱一下我们的传道跟传道娘了好，在座的各位大朋友有收到吗？好，要常常关心我们的牧师啊好。那个阿公又在那边嘴巴碎碎念说：牧师、牧羊人、渔夫。他就说：我听过有一位牧师他对汽车非常熟，他很会卖车子。他原来以前是汽车销售员。我记得还有一个传道，他很会煮菜啊。他就是一个厨师。
所以呢，他就想说，有很多怎样，一条一条的斜杠，有没有看到？然后他就说，阿公阿嬷现在下午有去运动了，现在很累了，我要去休息一下啊。你去找你爸爸讲斜杠的故事给你听。啊，你爸爸是谁？啊，芊芊的爸爸是谁？就是我啦来，我讲斜杠的故事跟大家听了好来，斜杠是怎样？就是这2根，有没有看到？那它代表的意义是什么？你可能你身兼了很多的职业，那你身上有很多的身份，那你的生活是很多样的，而且你的生活是很丰富的。好，那斜杠跟遭敌人耻笑有什么关系？我们继续听下去啊。好，我们来做一下复习啊。尼希米是谁？他是带领以色列人重修耶路撒冷的城墙的一个领袖啊。好，那我们今天有2个人物要出现，一个叫做参巴拉，一个叫多比亚。那参巴拉他是尼希米的敌人他常常会找尼希米的麻烦。那他千方百计要攻击尼希米的修建计划那他用什么方式？他用嘲笑的，然后威吓啊，然后欺骗的方式去跟尼希米做对抗。那多比亚就是参巴拉旁边的小弟了那我们来复一下上礼拜讲了什么故事？上礼拜讲了什么故事？叫那个圣殿那个城墙已经开始重建了记得吗？好，那这个时候出现了一位很身体很强壮的年轻人他也加入了这个重建的行列。那他家里是经商的，做生意的啦，跟爸爸做生意。然后呢，他是爸爸的得力左右手。然后他身体很强壮，他常常练那个重训。要不要看一下他的真面目是长怎样？我们倒数3秒好了，3、2、1，他就长这样。怎么有点熟好，我们就叫他大芊芊好了啦，好不好？芊芊长大就叫大芊芊了啦。好来，然后我们刚才讲到说他是做生意的人，对不对？我们现在已经开始在修建城墙，而且各行各业都有投入做城墙的事情。那他们就是商人，他负责哪一段？就是在城的角楼跟阳门中建造这个城墙，就是大概这个地方有看到吗？好，所以呢，他们全家都一起投入了建城。那第一个斜杠就出来了。我们刚刚讲说他原来是什么？商人，对不对？那他现在身份是什么？建筑工人，他又加入了这个建筑的行列。好，那城墙就慢慢盖起来了，对不对？这个时候我们的坏人出现了，他就是参巴拉。对，他知道尼希米盖这个城墙非常顺利，所以他决定要来破坏他。然后他就跟他的小弟一起去找，看到了那个大芊芊，就去嘲笑他说：“大芊芊，你看看你这做的是什么破烂工程？你那个泥土一抓起来，一捏就碎掉了啊，一点也都不稳固。你要盖这个城墙来防卫敌人，你就笑死人了。”那个多比亚就说在旁边吆喝说：“对啊，一点都不坚固，风一吹来它就倒了啊！我们的狐狸跳上去，它城墙就马上垮了。卖这迷茫啦，较早困较好啦，不要做梦了，你们盖不起来的啦。”这个时候，大芊芊就来跟尼希米说：“我们很努力的建造这个城墙，但是有人在嘲笑我们手上做的工。”那尼希米就跟他安慰他说：“没有关系，我们不要理他，我们大家一起来祷告。我们一起来念一下尼希米的祷告词好不好？来，上帝啊，求你帮助我们，给我们加倍的力量，让我们可以将城墙建得又快又好。求你不要让敌人看不起我们，我们全心全意信靠你，我们一定可以完成的。”好，来。我们刚才讲说他已经斜杠1了，对不对？那这边跑出来斜杠2，什么事情？他原来是什么？商人、建筑工人。那他现在是祷告的勇士，大家一起来同心祷告。好，同心祷告以后，大家心情就稳定了所以城墙越盖越快，而且已经盖到超过一半。这个时候，那2位敌人就发现，不对啊，我讲的那些讽刺的话好像没有起作用啊，所以他们怎样？决定要派人来攻击耶路撒冷，使城里产生混乱之后，他们就盖不下去了。
可是尼西米有听到敌人的计谋呢，他持续带领大家向上帝祷告来求神保护。然后呢，他不是只有祷告而已哦，他也做了一些行动。他派了很多人，白天夜晚都去守城，来防备敌人的攻击啊。除了这个以外呢，他又叫一个人呢负责吹哨，只要敌人来了，哨角一听到了，大家就准备要开始作战了。好，然后鼓励他们说不要害怕，要记得我们的神是大而可畏，是会为我们征战的神。所以呢，那一天尼西米就分派大家。一半的人做工，一半的人就拿着武器来守卫。然后又跑出来斜杠3了哦，对不对？第一个是什么？商人、建筑工人、祷告勇士。这个时候，大千真又变成一个军人了，他身份的转换，让他这些事情都做得很好。好，城墙慢慢盖好，已经超过一半就好了，对不对？好，我们来复习一下哦。敌人如果用耻笑你的时候，或者说用武力来恐吓的时候，我们心中一定会产生一些恐惧啊、退缩啊、逃避，跟可能甚至说啊，干脆我不要做，我投降了。但是尼西米带领大家勇敢的面对，来一步一步完成城墙的重建。请问城墙最后重建好吗？真的吗？下礼拜再讲了哦，今天就讲到这里了。好。所以呢，尼西米很清楚的知道，说他面对困难跟恐惧的时候，一定要学习依靠上帝，他一定会帮我们征战，然后必然得胜。我们来复习一下大千的斜杠生活是什么？商人、建筑工人、祷告勇士跟军人。然后他把每一个角色都扮演得很好，而且尽到他该做的事情。哦，脚。好，这个地方没有做得很好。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小朋友的斜杠生活是什么？你平常是什么生活？你是学生，对不对？但是你也可以当一个祷告的勇士。我们要学习用祷告来面对困难的时候呢，我们相信上帝一定会帮助我们来克服这些挑战的。好，在我们的周报第几页？第6页啊，我们有今天儿童主日学的课程。那大家阿公阿嬷、爸爸妈妈可以回去的时候再跟小朋友复习一下。想一想我们这些事情，我们该面对它的时候该怎么处理？好，我们来读一下今天的金句啊，上面是华语的哦，来，预备，来。你们听见脚声在哪里，就去移到我们那里去。我们的神必为我们征战。下面的是台语的，咱做伙嘛来读一届。恁无论天倒落，听见扫角的声。就着自今来到阮遐，咱的上帝要替咱交战。好，我们一起来做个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的带领，我们每天的生活都蒙你的看顾。或许我们会遇到困难的事，但是我们知道你是全能的上帝，请你赐给我们信心跟智慧，依靠你的大能力，我们一定能够不慌不忙的来完成解决问题。谢谢你做我们的山寨，随时的帮助。我们这样子祷告都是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同心来祈祷，天阮主恩感谢你，你创造宇宙万物，你让这个大自然生长、落雨、出日。主啊，这对阮来看拢是奇妙。你实在值得阮学老，你是大权能的主。主，但是阮求你赦免阮，因为阮听见国际有战争的声，国甲国的中间，因为侪的欲望彼此来相杀，有侪人受伤。主啊，这阮无法度改变啥物，总是主求你在这中间。你来掌权治理，互这个世界恢复到你所介意的样式。在阮的国家的中间，嘛有真侪的争端，包括天然的灾害、崩山湖。主啊，造成真大的损害，但是嘛激起众人相疼的心。主啊，互我会当记你相疼的好。互阮搁较拍拼来行这个部分的路站，
伫阮的会中有人伫主你的调集安息，主啊，也恳求你，互阮悲伤的心伫主你的面前得到主你的安慰。主啊，你是阮的主，你是阮性命日常的主，你逐工甲阮相甲伫地，听阮的祈祷，帮助阮跑走头前的路站。虽然有时面对死实，阮实在袂堪治，但是主啊，阮有正多兄弟姊妹会当互相来陪伴，互相来扶持。这是主你所爱的样式。恳求你也参与在这中间。当阮祈祷的时，求你互阮加添气力；当阮彼此安慰的时，也互阮出适当的话语，互需要的人得到安慰。恳求你帮咱带领，当阮来到主你的面前的时，求你教示阮要安怎做，切开阮在日常的生活的中间，做你美好的使者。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想赐阮平安。阿门。这是同齐来读两位的圣经，记载了提摩太后书第3章第14节到17节。这是我来读。若是你着常常住伫所学习、所亲信遮遐个事，因为知是对啥物人学的，也知你对细汉已经捌遐个圣册，就是为互你有智慧，对信基督耶稣来得救的。既然互上帝密实的经，也有利益伫教示、伫督责，互人归正，引带人学义理，互服侍上帝的人立达，便便来行拢总的好事。接续第4章第1节，我伫上帝的面前，甲要审判活人死人的基督耶稣的面前，为着伊的显现甲伊的国来，吩咐你，着传导你，无论得时不得时，着专务伊，用百般的宽容、教示来责备、警戒、劝勉，因为时日要到，人要毋拥稳端正的教示，要耳孔上，爱听侪侪先生照家己的私欲，搁回头毋听真理，去往无影的话，独独你凡事着节制，忍受艰苦，行传福音的工来尽你的职分。读圣经到这，即时请你和传道师来正道。伊的题目是读圣经。各位亲爱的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伫遮嘛要欢迎南方的教会的兄弟姊妹、主牧师、牧师娘做伙到阮做伙伫遮敬拜上帝。伫开始讲道以前，咱做伙来祈祷。听完天父上帝，感谢你，互阮组织伫遮做伙来伫即个圣的主日来听主你的话语，读你的话。愿主你的圣神即时到阮每一个人同在，互无论是讲的也是听的，拢伫你的圣神的亮光内底得到利益，嘛来对阮的性命的需要来对话。阮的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今日要大家分享的是读圣经，毋知影大家敢有伫咧买一寡物件啊？恁应该是安尼讲，恁咧买物件的时阵，恁敢有咧看说明书？有哦。吼，其实吼，我拢足笨蛋看的吼，我拢甲等边啊。之前吼，我甲团队娘去迄个IKEA去买一个图啊，吼，买一个图啊，伊就讲，安尼咱就摕转来装就好啊嘛，对毋对？
啊，伊就讲安尼，敢有需要来看迄个说明书？我讲免啦，简单啦，对毋对？啊，叫拍开吼，看到侪侪零件、钉啊，迄啥物？我好啦，咱来看迄个说明书好啊，吼。迄个图啊，阮装2礼拜。吼啊，所以吼，其实我感觉即个说明书其实某一个程度嘛是对咱足需要。前一站我伫网络顶面要找一个3C 的一个物件，伊会当连迄个蓝牙的物件吼。啊，我伫官网内底看到讲，伊只有一寡简单的说明，我无确定讲伊到底会当达到讲我期待迄个效果无。所以吼，我就去找伊足侪伊的说明书啊，啥物的，结果拢找无。所以后来我就无买啊。其实我伫即个中间，我想着讲，若是咱吼有一个好的说明书，会当帮助咱照着即个顺序一步一步来完成的时阵，来了解即个产品要带互咱的迄个效果是啥物的时阵，安尼即个说明书就是一个真好的一个说明书嘛吼。啊，即个说明书嘛会当帮助咱，会当全然来了解即个产品，伊会当带互咱上大的功效甲意义是啥物啦吼。所以其实吼，圣经嘛是上帝囝儿百姓的一个说明书哦。伊为着要见证上帝伫咧历史上的计划甲参与，甲见证耶稣基督的救赎，然后圣神来成做一个老师，来教导咱明白圣经内底的话语，而且带着咱来做伙来体会、体验圣经的真理。吼，今仔要甲大家分享的经文伫咧提摩太后书。总是咱做伙来看一下提摩太的批信内底的背景。提摩太前书伫咧保罗第4摆的旅行的时阵，伊来写互提摩太的，是因为迄当时提摩太伫咧以弗所教会咧牧会，总是即个少年的少年的牧者，甲我共款吼，拢安尼感觉家己无够野啦，无信心啦，会惊啦吼。所以吼，保罗伊就透过这个批信，要来鼓励即个提摩太讲，你着勇敢壮大，去传扬上帝的福音。一直到提摩太后书，保罗伊是伫咧伊过一摆受掠的时阵，伊伫咧监狱内底的时阵，伊认为伊家己即摆无法度搁出去啊。可是伊最后嘛是最后，迄是伊最后一摆受掠。伫迄个过程中间，伊就写一张批信要互提摩太，就是所谓的，就是今仔咱要分享的提摩太后书。伊伫即中间所讲的每一句话，迄是出自一个属灵的老爸对伫属灵的囝的一个交托，信仰的传承，嘛是对伫即个属灵的囝最后要讲的话。所以一定是真重要、真重要的话。所以伫今仔日第3章内底，伊保罗搁一摆来提起讲提摩太讲，伫咧末世内底，即个你要牧养的时阵，你会碰到什么款的人？你会面对着什么款的挑战？甚至是教会内底的兄弟姊妹、信徒会有什么款的行为？你要怎样来伫即中间敲出好的同工，甲你做伙来建立教会？今仔日要用这段经文来甲大家分享读圣经的3个阶段。第一个阶段是叙事的阶段，就是比如讲，拄安尼讲故事的一个阶段。另外第二个就是历史的阶段。第三个是灵性的阶段。这3个阶段并不是亲像安尼爬楼梯安尼一层一层，是亲像安尼交织做一伙的一款读圣经的无共款的一个状态，也是讲阶段。伫咧叙事的即个阶段内底，代表的是咱透过即个圣经的经文，真表面的意思，直接的来接受，嘛会当讲是来看见甲听见安尼。然后历史的阶段咧讲的是，当咱进入到圣经遮的经文内底的处境、作者、读的人、背景、历史等等的遮的文化内底来做一寡详细的考察的时阵，而且进入到经文的处境内底来了解即个到底要讲的是啥物意思。第三个叫做灵性的阶段，就是透过圣神的引带启示，帮助咱重新来定义咱的生活的经验，甚至是透过读经的人，因的性命甲行为，甚至是讲因当咧经历的遮个事件，来甲经文来对话，然后搁一摆来画出亲像圣经中间所讲的遮个历史的教导甲经验。所以第一个阶段要甲大家分享的是，
伫咧提摩太前书中间了解，咱会当来了解提摩太的信仰是对来的，对伊的妈妈甲伊的阿嬷来哦。吼，所以即两位伟大的女性，伫咧提摩太搁细汉的时阵，伊就用信仰的话语来教导伊一生要来行的道路。我想这嘛是因为提摩太伊已经有得到真好信仰的根基，嘛，互伊会当伫年纪足轻的时阵，就来成做保罗真好的同工。我想即个圣经的话语帮助伊成做一个真柔软的好徒，互伊伫咧信仰顶面的财物。品格，甚至是会当互伊的物件来互伊有一项物件一个标准来即个世界的价值观来做一个比较。所以对咱来讲，就亲像谈拄仔文宏长老安尼教囡仔来分享主里二的故事共款。咱细汉嘛拢听侪的故事，迄当时咱嘛会当小可来了解哦，经文内底要带互咱的信息是啥物，要带互咱的。学习甲品格的学习是啥物？所以差不多是对这个字面上的这个中间去了解这个经文内底的教导，甚至会当有时阵会当对这个经文内底得到一寡鼓励安慰等等的吼。这是对伫这个阶段内底，咱对伫圣经内底的基本的认识。而且这个。还是？可以帮我下一页吗？这个 OK， 好，多谢。所以伫这个中间，其实上重要的就是这个读圣经的这个叙事的这个阶段，帮助咱，互囡仔，也是讲互咱家己有一个标准，一把尺。这支尺会当互咱会当徛伫圣经的标准顶悬，去来认捌这个世界。我想这就是教会伫咧儿童，也是讲青少年的事工内底爱来做的部分。透过圣经的经文，互遮的青年有一个标准，会当当因咧面对这个世界价值观、思想的冲击的时阵，因有一个对比的能力。若是咱无做好信仰的教育，遮个囡仔去到世界的时阵，因就对军队这个世界的价值观。总是若是咱有做好的信仰的教育的时阵，当因面对着这款的思想。价值观的冲突的时阵，因有一个标准，会讲奇怪，教会就讲毋是安尼，像你讲的是安尼，安尼我要来找到一个答案。至少伊就会有一个根基，会当帮助伊来面对着这款无共款思想的分辨的一个过程，会当互因来了解讲，甲教会差别的伫对，我要安怎来做一个正确的选择。当咱面对着思想价值观的冲突的时阵，甚至当咱大汉了后，咧思考这个上帝到底是毋是真的上帝的时阵，甚至是讲为虾米我要信这个信仰？军队这个上帝到底为虾米？当咱面对着这个阶段的时阵，可能这款故事性的读经的阶段，渐渐无法度来满足咱要超找真理的欲望。所以，咱就会生出第二个要更加认捌信仰的第二个阶段，就是要甲大家来分享历史读经的这个阶段。历史读经嘛，就是透过经文的处境、作者、读者编写的日记、文化等等的角度来分析、了解这个圣经，伊到底要讲的是啥物。甚至伊是要透过这个历史的讨论，查考，要来去找到讲耶稣到底有真实存在无？有一站吼，我细汉的时阵，就认真咧去看到底有找到迄个挪亚方舟无？因为我讲，若是找到挪亚方舟，就代表圣经是真的。吼，所以我就真想要去找到即款的资料安尼吼。其实，历史性的这个读经会当帮助咱更加来立体。用更立体的角度来看待咱的圣经，带互咱无共款的思考。所以对于提摩太来讲，咱首先要来了解，伊迄当时读的圣经是旧约的圣经，加加是一寡迄当时对伫耶稣的性命、伊的话语的一寡的记载吼。主要也是透过保罗时刻的分享耶稣的性命，每一个故事、每一个教导。拢甲伊过去所读的这个旧约的圣经，互相来彼此回应，甚至是印证，
讲先知会预言的时阵，当伊透过耶稣的性命去反复验证伊过去所读的这圣经的时阵，伊的性命就生出一个真大的信心，甲愿意跟对耶稣传扬福音的热情。伫这个阶段，属伫咱伫咧理性的层面来去论证、研究咱的信仰，甲圣经的真理。我认为吼，这个阶段对伫一寡人是真重要的一个阶段。对有的人来讲，伊可能听迄种故事性的故事，伊就有法度相信上帝。对伫有一寡的人，伊可能伫咧祈祷中间、敬拜中间有感动，足感动的，伊就要相信上帝。啊，毋过有的人，伊就需要透过理性的方式，豆豆去思考伊的信仰甲圣经的真理，然后伊才有法度来相信。就亲像有一本册，伊咧讲重审耶稣，也是讲伊后来有拍做一个电影叫做《耶稣事件簿》。伊即个作者，伊是耶鲁法学院的一个法学硕士，伊嘛是一个记者，伊是一个无神论者，就是无信任何上帝神明的人。伊真无介意安那，伊真无介意伊的太太走去信耶稣，所以伊就讲好，我就决定我要来找到证据，讲耶稣伊无存在伫即个世，伊并毋是一个真的上帝，所以伊就足认真，透过伊所学习的迄种法庭的法律啊、法庭的即款的知识，甲伊的论证的迄种技巧，伊开始去思考讲，即个耶稣，迄当时受到彼勒多因的审判的过程中间，到底迄个过程是啥物？伊重新开始去找到证据，想要去证明耶稣是一个假的上帝。结果开2冬的时间，经过侪的研究，然后伊去采访侪的人等等的。原底这本册要来摕来否定这个耶稣基督的，煞来诚做见证耶稣基督真实存在的一本册。所以后来伊嘛相信上帝，后来伊嘛发现讲，哇，真正是有上帝。这个上帝真正无法度，互我无法度相信，安尼。所以后来这本册诚做一个证明耶稣有存在一个真畅销的书籍。我想伫咧信仰的这个道路顶面，确实咱有时阵信心会无够野，总是咱敢有愿意先来对咱熟悉的这个圣经内底来试看卖来找一个答案。无论伫咧透过主日礼拜的讲道、查经班，甚至是我查经的营会啊、营队啊、课程啊，拢会当帮助咱来找出一寡圣经内底的一个答案，甲咱生命的一个答案。咱嘛会当来透过一寡的册，也是讲透过，譬如讲这种信望爱的圣经网站若有兴趣会当扫 QR code， 你会当等于你若有一寡经文上的问题，你嘛会当伫这中间来找一寡答案，拢会当帮助咱伫咧读经的过程，更加深入明白伫这个经文的处境，而且上帝要教导咱的真理是啥物，找找到迄个咱会当回应咱心中的疑问的一个答案。总是若是犹豫搁找袂到答案，无要紧，来请来找阮的牧师。也是找我来讨论，拢会当。当咱读经读到这个阶段了后，就会进入到第三，可能会有第三个阶段。我要强调这三个阶段并毋是亲像打电动安尼晋级安尼，并毋是，只是讲每一个人读圣经的方式拢无共款，感受上帝感受圣经的方式嘛无共款。第三个阶段叫做灵性的读经，这个我要来讲一个故事。迄当时一群乌人，因伫咧迄个马丁路德金恩，迄个牧师伊个发起的即个运动的时阵，因就是为着要争取公民权利的即个和平游行伫即中间有一群迄个黑人乌人，因受掠去警察局内底，关伫迄个监狱内底。迄当时遮个乌人组织伫遐，伊就甲迄个监狱内底的人讲，甲迄个警察讲，歹势。你敢会当互阮一本圣经？迄个人讲要圣经好啦，互你啦。结果因就摕迄本圣经，迄群乌人就伫内底做伙安那读圣经、分享圣经、唱诗歌、学乐。其实伫即个过程内底，因咧读的圣经的经文是上帝呼召摩西
拯救以色列人脱离成做奴仆的身份，重新得到上帝囝儿的身份。当因咧读这个圣经做伙敬拜的时阵，伫这个中间，因就是用因的灵性咧读圣经。就是有时阵，其实圣神会带领咱进入到一寡的经历一寡的事件，经历到一寡的困难。总是当咱伫这中间来甲这个圣经的话语、故事来对话的时阵，咱的生命就透过圣神的带领，亲像过一摆将圣经内底的故事延伸到咱的生命，诚做真实的一个信仰的故事。对我来讲，这嘛是一种对伫圣经的延伸到咱的生命的一个过程。啊，这种的过程，称作是灵性的这个读经的过程。嘛，因为安尼，其实伫今仔日的经文内底，保罗伊嘛劝勉伊甲提摩太讲，要传道理，无论得时不得时。要全无伊用百般的宽容、教示来责备、警戒、劝勉，就是不论得时不得时，你都要去传福音哈。因为保罗相信，当提摩太伊坚持用圣经的真理来面对着伊伫牧会顶悬的挑战的时阵，圣神就会带领伊做伙同齐来见证上帝的话。而且也因为提摩太的教导，就帮助迄当时侪的信徒，因的信仰伫咧真理顶悬会当归正，会当来明白上帝的真理甲教导。所以毋知影各位兄弟姊妹，咱咧读经的即个过程中间，恁是安怎读经的？恁是安怎读圣经的？可能咱是真平面的过程，就是安尼看过，知影故事咧讲啥。嘛，可能有时阵，咱会当开一寡时间，会当去查考一寡圣经历史的背景等等，了解即其中的教导。可能有时阵，咱会当透过圣神的带领引带，互圣经的经文甲咱的生命中间的经历连结做一伙，然后来体验圣经内底真实的教导。有时阵透过这三个阶段，会当帮助咱伫咧灵性的生命、信仰的生活顶悬，会当愈来愈徛在吼。所以，伊并不是一个阶梯式的一层一层的方式，是一个交织在一起的一个过程。所以，伫咧神学内底，咱时常咧讨论讲，咱拢讲圣神诚做耶稣基督的见证人，证人来显明耶稣基督是上帝的囝。总是对伫初代教会到现在的咱嘛确实实实在在透过圣神的话语、圣神的引带甲启示。帮助咱来去见证耶稣基督，所以其实，因为有圣经，咱的信才会当有根基，而且因为有圣经，圣神的启示甲引带，才会当有一个实体。所以若是无圣经吼，若是无圣经，咱所信的教导就袂伫一个大方向顶面有一致的目标的标准。教会内底的教义嘛，就袂有一个准则，因为咱的信仰就会变成只是一种人流传落来、口传的历史、传统，甚至是一个道德的标准而已。今日主题要甲大家分享的是读圣经，就是唯读圣经，这是伫咱改革宗内底真重要的一个精神。伊即中间要讲的，就是圣经是教会内底上悬的权威、唯一的标准，而且圣经的作者就是出自启示圣经的迄位上帝。透过圣神伫咧信徒的内心，为圣经的教导来做一个回应，也会当讲是透过圣神伫信徒的内心，想使互咱每一个人有信心去相信，有智慧去分辨即个教导。而且这一切的精神，就是约翰加尔文伊对伫读圣经的观点。其实读圣经对咱来讲是一个真宝贵的代志，其实会当讲是同价换来的。今仔日若是无因的努力，恁可能只会当听我伫台顶黑白讲尔，恁可能无法度家己读圣经。啊，毋过因为有遮个人的努力，互咱每一个人拢有读圣经的权利。所以简单，我知影时间的关系，所以我真紧来讲一个
这是一个4个约翰甲1个马丁的故事吼。上帝呼召4个约翰甲1个马丁来完成这个读圣经的运动。当然吼，其中有侪无共款的人伫即中间啦吼。我找差不多5个人出来甲大家分享。第一个叫做约翰威克里夫，伊提出一个读圣经的思想，而且伊付出行动，翻译第一本的英文的圣经，为着是要互大家有机会会当读着圣经。然后，伊的行动影响第2个约翰，就是约翰福斯。伊开始宣讲挑战天主教的权柄，为人民来争取读圣经的权利。总是伊最后受到天主教判是异端，然后互火来烧死。然后伫伊死之前有传说，伊有讲一句话，伊讲今仔日我用华语讲，今天你们烧死一只鹅，为什么要讲是鹅？因为伫咧约翰福斯迄个名内底伫咧捷克的语言内底，福斯就是鹅的意思，所以伊就常常用鹅讲家己用你们今天在这边烧死了一只鹅，在100年之后，上帝要兴起一只天鹅，是你们无法抓住也烧不死的，所以伫这中间，伊的迄个牺牲，点到侪人民对伫这个读圣经的欲望，甲对伫人捌信仰的欲望，因大家开始思考，然后伫咧103当了后。真正马丁路德就来拍破这一切的这个束缚，互众人拢有机会读到圣经。伫咧约翰福斯过身的35年了后，出现第3个约翰。第3个约翰叫做约翰内斯古腾堡。伊并毋是啥物神学家，总是伊发明一个叫做活字印刷术。所以伊伫这中间，伊就印一本圣经叫做《古腾堡圣经》。伊诚做人类第一本。历史上第一本用活字印刷批量生产的这个书籍就是这本《古腾堡圣经》。《古腾堡圣经》嘛，诚做侪人有机会读到圣经的这个开始安尼啦。然后这个发明这个活字印刷术，甲就是帮助约翰加里文甲马丁路德，因伫咧改革中的这个运动内底，会当有真快速拖出去的一个技术，就是因为有这个技术。所以迄当时马丁路德咧印遐的迄个95论纲等等的遮物件，就是拢用遮个技术，会当赶紧甲遮个资讯拖出去，互全国的人民安尼。过来咱就要来讲到马丁路德。马丁路德伊提出讲，就是天主教有95条的失策，然后伊就受调去受审判。迄当时的皇帝叫伊安那，你着放弃你所想的。你放弃你所宣讲的遮个想法甲立场，伊就讲安那，伊无真帅气讲我无爱，伊讲互我转来想看觅，互我1天的时间，伊就转去就开始祈祷，跪咧祈祷，当然迄个中间的祈祷文嘛足感动的，有兴趣的咱去找来看。迄当时经过祈祷了后，第2天伊就徛伫到迄个法庭宗教法庭内底内底有侪的官员啊，罗马的皇帝的代表人啊，德国的官员啊、主教啊等等的遮个人伊讲一句话，伊讲除非有圣经也是讲会当有明显的理由会当来说服我，无要叫我放弃我无法度放弃，因为我的良知是上帝语言的奴仆。而且违背良知是无正确、佮无安全的，所以这就是我的立场。我只会当安尼做，愿上帝帮助我。最后，因为伫伊的坚持顶面，互咱有机会会当看到遮个圣经，得到圣经的认捌。到最后，约翰加里文，伊将遮一切的运动、读圣经的遮个思想等等的遮个。预定论啊，等等遮个思想，伊整理诚做系统化的一个教义，帮助咱会当伫即个信仰内底有正确的认捌甲了解，一直到现在咱的即个信仰。所以真正是读圣经真简单的4个字，是用即群人因的性命、流血、流目屎，为咱每一个人争取着读圣经的权利。因用一生将圣经献互教会。献互百姓，献互咱每一个人，而且献伫上帝的面前。
因愿意付出因的性命的原因，是因为因知影这本册会当互人的重生，搁得到性命。若是安尼，咱敢有愿意重新来思考，咱是怎样来看待这本圣经？伫咧读圣经的过程，咱敢有法度去经历到即个叙事，也是讲历史，也是讲灵性中间的带领？咱要怎样透过这三个阶段，重新来建立咱甲上帝的关系，而且互圣经内底的真理，真正对咱的生命来发出一个功效。团队真正邀请各位兄弟姊妹，可能咱当咧面对着一寡超出上帝的一个过程，也是讲咧有信仰产生一寡怀疑的过程。团队真正要邀请大家，你若愿意，咱好好将圣经读一摆。伫即中间，我想上帝会带领你伫即中间超找到一寡生命的答案。我嘛相信上帝嘛会伫即中间透过圣神来对你的生命来讲话。所以读圣经会当来成做咱脚前的灯，路上的光。只有读圣经会当互咱来得到得救的智慧，明白一生的意义。咱做伙来祈祷。听完天父上帝，真正感谢你赏赐圣经，成做阮生命真实的珍宝，嘛，互阮真正看重遮的先人为阮所付出的一切，直到阮会当伫即中间有权利来读你的话语，明白你。愿主你继续透过圣神，每一日陪伴所有的兄弟姊妹，互阮会当伫你经文的话语内底，生命得到智慧，得到安慰，得到更新，而且嘛得到永远活的生命。愿主你继续引带带领所有的兄弟姊妹，当因咧超找你的时阵，你就透过圣经来光照因脚前的道路。愿主你继续来引带带领，咱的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这是同齐来吟诗，圣诗194首，圣诗194首，开我目睭，互我看见。开我目睭，互我看见，你所启示圣经真理，伫我手中有奇妙锁匙，伊会拍开主圣之意。当我恬静地听候你，我心便便爱你指示。开我目睭，互我看见至圣的神，请起立吟全首。开我目睭，互我看见你所启示。圣经真理，伫我手中有奇妙锁匙，伊会拍开主圣之意。当我恬静地听候你，我心便便爱你指示。开我目睭，互我看见。我耳孔，互我听见你所传播福音真理，真理的声若入我耳内，当有假话过来，当我恬静地听候你，我心便便。爱你指示，开我耳孔，互我听见至圣的心。
我嘴唇，予我以爱，传播真理到达所在。为我的心，予我话陪伴，用此听通分享世间。答我恬静地听候你，我心偏偏爱你一世。为我嘴唇，予我保养一生的心。请坐，这是陪伴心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对上帝福音的回应、救恩的回应。所以你若无了解奉献的意义，请你用祈祷来代替。请坐。这是我来报告。伫报告的大声，咱来念今仔日的经句，咱连续来念2届，请。也知你对细汉已经捌遐个圣册，就是为互你有智慧，对信基督耶稣来得到救的。提摩太后书12章。了解你着圣人已经捌遐个圣册，就是为互你有智慧，对信基督耶稣来得到救的。提摩太后书第3章第15节。来这个圣经分担，请咱家己来看。这是咱请牧师。今仔日真欢喜，咱有南河教会兄弟甲咱做伙来敬拜上帝，所以咱欢迎南河教会朱牧师、牧师娘甲大义长老甲因长执甲众会友，请恁起立，我甲恁拍鼓欢迎。
请坐。确定咱伫交易的时阵，咱再甲因握手，甲因请安。这是咱要来举行咱教会伫基督徒的奖学金要来颁发吼。所以念着名的，请来到头前吼，咱这个青年吼，咱这个学生。国中国中李祥浩、李耀恩，高中许伯恩、张信仪、李志远。大专许承恩、黄慧谦、陈可轩、张丁显、张约典，硕士生林玉文，来，请来头前。刚刚在颁奖典礼被拆封。咱每学期拢会对这学生因的成绩，以及伫信用顶面，咱拢有甲审查啦吼。所以这是咱将这奖学金，互因是要鼓励因继续伫学业顶面来学习，以及伫信用、伫教会服侍，拢有真侪得到甲帮助吼。咱同心为因来祈祷，全能的上帝伫你的面前，我感谢你，或者学生伫学习的过程中间。因有缘伫信用顶面有所坚持，愿主你帮助因伫未来的每一天，互因伫学习的阶段，因会当有上帝所赏赐的智慧、能力、甲勇气来向前来跑走。相信嘛伫教会内面的生活，嘛恳求信心引带因，互因每一天拢经历上帝同在、平安甲喜乐。愿将这些学生，阮的子弟，拢仰望伫主你的手中。愿主你亲身看顾，同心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咱用拍破，搁甲鼓励。可以回去啊。咱煞接要来咱教会一个敬老金啊吼，敬老金是今年都的敬老金。所以我看在念的时阵，尽称省略哈，我用华语来念你大家的名哈。你若念到你的名吼，请起立，我要请咱的中级甲青年吼来协助吼，来协助。好，咱知影有诶伫厝内底无法度领的吼，无法度领的，咱的家人吼，也是囝儿会使代替伊来领吼。张约伯。廖宜洲，宜洲兄没来好。曾美霞，美霞姐伫楼顶吼，伫3楼。陈素贞，素贞姐好像也在楼，也在3楼。嘿，卢道安，道安兄来。朱梅梅，梅梅姐嘛无来，无看吼。张建雄，李美琼，美琼姐。无看，丽珠姐王丽珠，王纯英，无，陈胜雄，苏秀竹，陈立祥，立祥姐，林雪儿，第2场哈，好，柯金木，嘛无看哈，郑无玉。柯金木，好来，还谁？郑吴玉姐，好，第2表来。郭锦凤，锦凤姐。谢张宝彩，谢有健，李文福，周陈次美。江炳豪、
陈桂英、谢爱雪、何泽文、陈淑锦、蔡金娥、许金娥、王林、陈静吉，来，陈伟明、张春锦、徐前春、张李云霞、陈美惠，美惠姐，我看吼。刘蔡金珠，金珠姐，我无看。林李丽玉、廖秀兰、于崇模、陈英吉、吴晓忠、魏秀清、萱姐，黄如碧、许翠娟，翠娟姐，今天无看。陈大沟，大沟兄，宋台生、张才旺、涂桂美。江素霞，素霞也无看吼。郑清美、张昭仁、张尤问，好，张君子，给恩林长好。彭李玉云，玉云姐，也无看哈。陈胜山，我是无来哈。陈代淑霞，后面。许清哲，清哲兄在这边，清哲兄，黄乔，后面最后面。林素云，叶美女，潘美燕，那有力。郑美凤，美凤姐批评。张昭义，张约尔，我会好。欧秀敏，批评。苏坤郎，手机有听无？好，张乖，金宝社。张吴淑敏，淑敏姐，楼上，好。陈丽珍，刘宗灿，宗灿兄，张建传，林淑英，张碧云，杜雅敏，雅敏姐今日有无来？何生贵，楼上，3楼。林春豪、张素美姐，好，方荣珍，来这边，张金普，金宝兄，那边，好，来，大家记住，我当然念拢几个人的名。咱今年拢总有81位长辈吼，咱为着这81位长辈，81位长辈吼，咱为因来祈祷，为因做祝福的祈祷，咱同心来祈祷。天父上帝伫你的面前，还阁一届来恳求你，看顾教会中间阮的长辈，互因每一天拢有勇健的身体，互因每一天拢无烦恼。愿主你看顾因。互因伫上帝你的恩典厅堂内面，
继续伫每一天来学了上帝的名。愿主耶稣基督的救赎嘛，伫每一位长辈心中，互因牵条着即个应允，继续行伫上帝为因备办的道路，互因每一天用学了、用欢喜的心来经过每一天的路站，将阮每一位长辈拢仰望伫主你的手中，愿主亲身祝福，同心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请咱先开咱周报的第6页，咱继续后壁的报告。好，过来就是咱有参加永安渔港海边净滩的活动的吼，时间是10月25，也就是过来这个礼拜6吼。集合的时间是早起8点，吼，所以你若有报名参加的，请你爱记条。过来就是圣诞节、感恩节筹备小组开会通知，伫下主日10月26的暗暝8点，要伫线上召开第6次的筹备会议。过来就是咱有一个咱敬挺的张金波兄弟，已经伫咱顶礼拜3下晡来望主文调安休，请为着遗族来代祷。吼，咱其他的一寡火化礼拜、入润礼拜，遮个资讯伫下骹，你若要参加的，请咱家己来看。过来就是咱2026年团契同工已经双联团契已经解散完吼，内容咱请咱家己来看。过来就是提起咱若有咧使用停车场的兄弟，吼，咱每一年拢会做一遍的资料更新，吼，请咱去到柜台来做更新的部分。经常会甲图书馆的基金的收支伫咱第9页，请咱家己来看。过来就是咱感恩节吼，第11项，咱2025年感恩节的活动，吼，咱已经咧开始筹备。吼，所以伫咱的办公室迄个所在，咱嘛有共款，你若要出啥物菜的，请咱伫迄个所在填写。填写的目的是要互教会即方面方便来看讲有平衡无？比如讲，咱若肉伤多，吼，教会可能就差2项菜。吼，若拢无汤，可能咱教会就煮一个红豆汤。安尼较袂讲，迄天来食的时阵，逐个喙伤焦，或者是无肉，或者是无菜。吼，所以咱拜托咱逐个爱填。吼，安尼比较，互办理的人会当较顺遂。今日毋知有新来的朋友无？好，这是请咱来行平安礼。
稣，因为耶稣做上帝囝儿，咱拢真做一家人。因为耶稣，因为耶稣，真做上帝的子民。因为耶稣真做神，因为耶稣立光明，因为耶稣咱有国外的人生，欢喜享受主我名，欢喜家人伫主听，因为耶稣拢有产业出事定。请咱有缘徛者，咱来吟要变诗，圣诗401首，吟诗带请牧师402首，吟诗带请牧师为咱来祝祷。恳求主恁带我脚步，若无我毋敢家己来行。恳求你甲我大个保护，假使我言行欠比是正，赞我读你遵守你诫命，予我伫黑暗中做光点，对切因带是迷人，这是我人生的前望。咱同心来领受上帝的祝福，愿天父上帝所赏赐的平安甲喜乐，主耶稣基督所带来的救赎甲毋忘，信心的扶持甲帮赞，甲恁众人伫地对一粒到永世代无煞。阿门。请坐灭倒。这是礼拜已经煞，愿主祝福大家。南方学教会兄姐，请咱台前来吼，要翕一张相。